大家好，我是修电脑的张哥，咱们接下来一块研究一张影驰2080 钛的显卡。接下来这张显卡呢，需要我们全员参与研究一下，看看到底怎么回事。这张显卡是一位仁兄自己买了新卡，也就是把自己的2080 钛挂到闲鱼上卖了，最后呢以2400的价格成交。但是买家收到货以后呢，说这个显卡有问题，描述不符，跑甜甜圈死机，跑3D 会死机。这位仁兄就答应给他们退款，款也退了。结果就把显卡直接从买家那里发到我这里来了，但是我收到显卡以后呢，这个显存是短路的，而且复位是开路的，也就是说这个核心可能已经挂了。接下来我们研究一下，看看这张卡到底是什么情况。我们测这些短路的，只需要拿表笔量一圈就知道了，哪一些能修，哪一些不能修，不能修的就退。我给这位仁兄说，我说你这个卡核心可能坏了，我要给他退回去的时候，他一脸懵了，他说彻底点不亮了吗？我也更懵了呀！我说你发过来不就是坏卡吗？因为这个提前事情没有说清楚。我现在呢可以打一下对离子，确认一下。他把闲鱼卖卡这个事情来龙去脉给我说清楚了，包括聊天记录啥的我都看了一遍。我们先测12伏吧，12伏这边400左右没问题，上面还有2个12伏。好，左边这个也是400左右没问题。好，右边这个也是400左右没问题，也就是说12伏不短路，上电是没有问题的。接下来我们测一下其他的数据线，可以看到这个复位是开路的，有些显卡复位是经过一个门电路直接过去到核心里面的，有一些是经过一个电阻过去到核心里面的，也有个别的是直接过来的。咱们测一下它的时钟，780时钟没问题，但是我们测一下显存呢，显存在这里都能测到，显存后面的小电容两端都是0。也就是说显存短路了。这张卡呢，这位仁兄说了，他说他卖卡的时候，为了谨慎起见，他贴了2个防呆贴，但是具体贴哪里了我也不知道。这里有一个，也就在这个背板的螺丝孔这里贴了一个，这后面也贴了一个，不知道什么情况，我感觉贴这里都没有什么意义的。它的标签在这里，我接下来呢给这位仁兄联系一下，看他这个标签的位置还对不对，确认一下。我们接下来呢，把这4颗螺丝给它打开。打开以后呢，我们看一下里面的情况。好，这位仁兄呢已经回消息了，他说背面那个标签不对，这个标签明显没有拆过的。喂，你好，师傅。哎，你好，我现在正在拆解你的显卡，咱看一下有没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好不好？那个标签你一直在那个地方吗？是那边那个标签？什么这个标签吗？啊，对。这个标签的话，不是一直在这里，不是你贴的吗？不对，我贴的，我没贴这里的。没贴，这4个螺丝上面可没有标贴啊，它就这里有个标签，还是背部有个标签。啊，背部这个不对的，这个不对。这个不对，这个本来在哪里贴的呢？本来是在旁边那个螺丝孔那里。哎，那怎么会跑到旁边这个小螺丝这里呢？那我也搞不懂。你拆吧。那我现在给你打开。啊，把钱都退给人家退了。好了。这是这位仁兄之前最早的时候，他修显卡，人家画个标记说这个显存有问题，给他换了一颗显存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显存，就这个位置，确实这里有焊油，但是现在跟这里不一样的是，核心旁边多了一点焊油，其他地方也没有发现什么不一样的。好，我打了一下数据线，也没有发现明显问题。现在就是一个显存短路，还有一个复位开路，就这2个问题。接下来呢，为了验证问题，我们把核心拆下来。好了，温度呢已经差不多了。OK， 已经取下来了。看短路恢复了没有？好，这依然是短路的显存。核心都拆了，显存还短路，这就有点想不通了呀。好，现在呢，当务之急，我们把核心上面的焊锡给它脱掉。脱掉以后呢，我们单独测一下这个显存还有这个复位到底有没有对离子。如果它有的话，最基本的。这个核心可能还得保得住。好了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现在手里拿的这张显卡。我们点一下这边的电感，这一端呢是显存供电，另外一端呢直接到每个显存了。黄色的标记，我们随便测一个都可以测到这个显存有没有短路。核心这里一圈，我们看一下吧。好，可以看到对离子17、18。好，旁边这个呢，好也是18，下面这个呢，好也是18，那就确认这个呢就是显存供电。显存供电呢，我们在核心上面测它是不短路的。咱们再测一下这个复位吧。好，这个呢就是复位，我们看一下它到哪个位置了。好，果然是的呀，这一张卡的话，复位直接到了一个门电路。
这边的复位268，OK， 复位不短路，显存不短路，因为我们呢之前测的其他的也没问题，所以说呢很有可能显存短路是这某一颗显存引起的。接下来为了验证问题，核心我们已经拆下来了，我们接下来烧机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看到某个显存发烫，因为这么多显存我们也不知道哪一个啊。接下来我们照一下。好了，烧机也烧不出来啊。我接下来把这3个电杆都撬开，看是电路这边短路了，还是显存这边短路了吧？再精确一次问题。OK， 这3个电杆呢我都撬起来了。测一下电路这边，好，电路这边没问题。好，那就这一端短路了，还是等于显存哪个地方短路了。既然显存短路了，但是呢，我们烧也烧不出来，测也测不出来。现在呢，只能用土方法、笨方法，把显存一组一组的拆。我们先从这边上开始拆吧。可以看到，还是对立值为0啊。那这种情况，显存还有核心我拆掉了，显存我也拆掉了，为什么还短路呢？那有可能是某个电容啥的导致它短路。或者是上面的焊锡连在一块儿，但是我刚才看了一下，也没有发现焊锡连在一块儿的。接下来呢，为了精确问题，我把下面的焊盘给它处理一下。好了，还是测这3个电杆都是显存供电。我晕了，这啥情况？这怎么核心拆了，显存拆了，怎么还短路啊？如果把主要的都拆掉了还短路，那也有可能是显存供电的某个电容有问题，或者是电阻跟电容装错位置都有可能啊。但是这个卡的话，人家只是测一下，也不可能去动啊。而且这个核心也没有短路，我仔细观察了一下，真的看不出来是哪里有问题啊。没办法了，现在呢，主要的元件我们已经拆掉了，供电我们断开了，显存我们拆掉了，核心我们拆掉了。所以说接下来我们再给它烧机一次，这次电压呢稍微调高一点。好，找到真凶了！我勒个天哪！咱们看一下啊，开始。好，可以看到现在我调2伏，这里才发热。为什么是这个电容呢？折腾了半天就这一颗电容，再试一次，开始。好，明显发烫。就我手指这里，就是这一颗大电容，而且这个电容呢，明显是后来换的。说实在的，现在呢有一点小激动。激动呢，是因为我花了半天的功夫，终于找到了真正影响这个显存短路的原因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罪魁祸首，就是它。这个电容呢，看上去黑不溜秋的，不是原来的。原来的话，这种才是原来的，都不一样的。这种才是原来的，这种是后来换上去的。我们看一下这里应不应该有个电容。这个坏掉的电容我已经给它拆掉了。我们现在再测一下，看这个显存短路故障恢复了没有？诶，不对呀，怎么还短路啊？白激动了一场啊，什么情况？这不对呀，这电容明显发黑了，而且是后来焊上去的。还有别的问题？好了，我们再烧机一次，开始。哎呦，还是这里发热，这是板层短路了呀。好了，这张显卡呢，真的修不出来了，它板层短路我也无能为力，但最起码的这个核心没有问题，还是比较欣慰的。大家都可以一块探讨探讨，这张显卡怎么就变成这个样的呢？好了，花了几天的时间呢，这位仁兄在闲鱼上淘了一块板子，我收到以后一看，这怎么搞的呢？这上面小锡面全部都拆掉了，空板子也行啊，是吧？你没有核心，没有显存也无所谓，关键上面的供电锡面你全拆了，我就算给你装好，有没有别的问题都不清楚啊。这感觉是纯的一个料板，而且拆锡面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上面的电容、电阻飞得乱七八糟的。这种情况要怎么给它搞呢？这就算是搬板也不能这样搬呢。啊，上面都东倒西歪的在电阻、电容。我就是发挥大量的时间，我给它装上去，这个卡也不一定能搞好。我刚才看了一下跟这个仁兄的聊天记录，
这个板子呢买的是500块。好了，刚才呢跟这位仁兄联系了一下，他说这个板子的话应该能退，能退肯定更好。上一次一位仁兄买一个3080超龙的板子，上面缺东少西的，搞过来一个纯的料板，后来1300人家也不退，后来就这样亏了1300，确实挺心疼人的。虽然说我这边找不到板子，但是呢也不能买这样的板子过来，也没有用啊。我尝试一下，我看能不能给他找到板子，能找到板子的话，给他找一个试一试它的核心到底是好的还是坏的。接下来我给它拆开看一下，是不是2.8良钛。正在拆这个显卡的过程中，这位仁兄告诉我，他联系这个鲜鱼的他们卖家好像不坑，他说让我看一下地址，原路返回。能不能退，估计又是个未知数啊！我都搞忘了这张卡原始故障是什么了，这显存怎么都拆掉了？好了，这张板子呢，我看了一下，是2080钛的，可以用这位仁兄的核心。但这张显卡原始故障是什么，我搞忘了，我大概测一下吧。好，这边一个300多，这边还有个显存的0.001，那就是显存短路了。我明白啥意思了，那就证明这个卡呢，显存短路。为了验证问题，把显存全拆完了，它还短路，应该这个核心积积了。接下来呢，我把这个核心拆下来。把这位仁兄的核心给它干上去，因为昨天晚上呢我加班把这核心重新织球了，显存呢也全部给它织球了。接下来呢给它装上去，拆掉以后呢我再测一下这个显存到底还短路不短路，千万不要跟那位仁兄一样的板子还短路，那就玩了。接下来我们开拆。好了，温度呢已经差不多了，我们稍微偏上一点。OK， 核心很轻松的就取下来了，停止。好，可以看到显存对立值蹭的上去了，150、160一直往上窜。好了，那就是核心确定是引起它短路的真正原因。核心呢我已经干下来了，接下来呢我们要花点时间把这上面的焊盘都拖一拖，把这位仁兄的核心显存一套全部给它干上去。好了，接下来呢把所有的显存一并给它干上去。在装这个显存之前呢，我们为了保证万无一失，接下来我们把数据各方面都测一下。最主要的是时钟护卫，好，这边690，好，这边480，非常 OK。好，这边778，好，778，没问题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可以放心的把显存给它干上去了。好了，花这点时间呢，显存现在已经全部给它干上去了。让我们再打一下对立值，看看是多少。好，0.005，虽然显存对立值有点偏低，但是应该影响不大。这边应该是个1伏的。好，0.002，没短路，没问题。接下来最关键的时刻到来，我们测一下供电能不能成功产生。忙活了大半天，要是供电再出不来，再修板子，那就更麻烦了。找个小散热片放上面，防止核心发烫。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。开机，好，核心供电0.8已经 OK， 好，1伏已经有了，好，断电，供电呢已经正常了。接下来看一下这张卡能不能成功被识别。好了，准备就绪，我找个小散热片压住核心，防止它发烫。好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见证奇迹，开机。好，看好整张卡，1、2。好，成功点亮，华硕 logo 已经出来了。好，断电。好了，这张显卡经过我们的努力，现在呢已经能成功点亮了。此时的心情呢也是非常的激动，无法形容啊。接下来，为了保证这张显卡在以后的运行工作中不死机、不蓝屏、不重启、不出现一些疑难杂症，我们把核心供电的波形全部给它打一遍，显存的供电的波形也全部打一遍。有波形，它以后运行才稳定。开机。好，前面是2路是显存的。好，第1、2，好，波形正常，再往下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再测另外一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波形全部正常，断电。好，这样我们就放心了呀。再上机都没问题了，就不用怕它运行过程中会重启啊之类的软故障了。好了，接下来为了庆祝我们的成功，
把店里最好的硅脂给它打上去。啊，快没有了。好了，显卡呢，我们已经给它装起来了。接下来我们上机测试一下它的稳定性。好了，准备就绪，让我们再按一次开机。好，非常的漂亮，氛围灯呢已经亮了，风扇也已经转了。好，华硕 logo 已经出来了。我们进系统看一下。好，阿丽莎2080 钛，显存大小11个 G。点开传感器，让我们用甜甜圈稍微刺激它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暗病。点击开始。好 ，GPU 的频率轻松的就跑上去了。好了，跑到有一会儿，显存的温度有点高，大概95度左右，核心的温度大概是83度左右。好，温度没太大问题，除了显存温度高一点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测一下鲁大10，看一下能跑多少分。点击开始。好了，跑分完成，跑了将近40万，39万9，这才是2080 钛该有的样子嘛。好了，跑分没有问题，烤机没有问题。接下来我们让它进入实战游戏测试，关机，让外面的兄弟吃鸡。好了，这张2080 钛的显卡在这里稳定运行吃鸡2个多小时了，中途呢也没有死机，也没有出现任何异常。现在我宣布，这张显卡正式修复成功。这张显卡呢，从这位仁兄寄过来到修复完毕，大概用了1个星期左右的时间。因为中途呢，他又买料板，又买散热，各种各样的折腾，所以说呢，花费的时间比较长。而且呢，这张显卡故障呢比较奇怪，所以说呢，我们维修的时候花费的时间也比较长。好了，视频结尾呢，感谢兄弟们的长期支持。如果方便呢，点个小爱心，那就更完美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